哎，我头看到无伊哦。这边系系啊，这个要紧啊，嘿啊，他要买他要买几啊？一盒10颗200块。一盒10颗。那个爱玉柠檬爱玉。加苦，烤鸭加苦。谢谢。好吃香肠。还有铁北国中选手们加油，奋力的迈向前，进入我们的40公尺，准备夺标区。我们的夺标选手都已经就定位了，所有的选手奋力的向夺标处迈进，加油！好，首先第1号到的是海杰军和鹿港国中有兵。几乎是同时到达，240拿60。对，这样。260。好，先喽。
我给你们想，耶，耶哦，那就包对，来包甜米，先一个米哦。没料啦，中霸给你拿回家，来先包甜米哦，你先等我一下，好，我先包而已。好，没关系。你要2个羹要葱油还是要分开？先可以不要。还要不要辣？哇，又高了，我刚煮的了。你搞成三口汤的吗？来，老板，你吃啊。我想嘛，几啊年无去啊。你即马应该变足济啦。应该在行，应该会差不多吧。会差到哪里吧？有10年吗？还是5年？差5年了。那有会差吗？差不多了。 5年应该会有差。会有差。会一些比较现代一点的地方可以去玩。哦。它就是来一阵，你像你去博尔，博尔一进前较无啊正，你即马去就都来通洗啊。我即马拢发展去博尔迄边较老。博尔迄条甲迄个爱河迄条一个斜坡过啊，一区啊。即马就遐较老咧。迄应该拢进入就老咧个，啊只是甲伊严甲起来，互你会当直接洗过安尼。我早有30-40年前，迄阵是这边的屏东，阮的阿姑因是伫七贤路这边。屏东，屏东，无啊，你是屏东吗？我迄早啊，有阮一个阿姑，伊是住伫七贤路这边啊。哦，小基地哦。哦，王山靶场那边也是以前也是我们的。一个生菌莲蓉。阮较早讲过来鱼啊，暗时就无人伫个，拢伫街仔路，拢伫平常街仔内底咧落下水啊。刚才他没逛的。也不是，以前我们是在机场，单位不一样。哦。我们那个单位都。机场比较不会管，机场很松。也不一定呢，但如果是警卫里的，那就管得很。因为我是朋友，阮过机场的拢做3个。是啊。啊，客个。阮是无，阮是有航炮的吼，阮是班机点。啊，若阮连长吼，是拢做去送啊天光啊转啦，啊早去困，啊到中昼吼来5点咧，啊换房的，啊甲紧了了，到厨房的落迄个门遐食饭安尼，饭底咧，啊骨到边仔遐食饭安尼。较远较无人会管。阮迄阵遐。对呀。哦，你们慢慢吃。好，拜拜。有空再到鹿港来。好，不错不错。哎，它的松板酥真的是经典，好好吃哦，超脆的。棒，后面那边也有。